好，我是依妮。今儿这期视频主题呢，就是我们的过年必备零食合集。其实也不能算是零食啊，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过年都囤了哪些吃的。其实也可以把它称之为拼多多美食大赏，因为我发现我今年这些囤粮全是在拼多多上买的。OK， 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主题。首先，第一位要上场这个选手，我觉得你一定要去买的一个小零食是这个，它叫苦荞薄片，它算是一个膨化食品嘛，然后它里边每一个就都是这个样子的，就是一块一块这种薄片形式，但是它吃起来超级好吃，我跟你们说，它吃起来是特别脆，它的口感很特别，就是你在给它吃到嘴里嚼一嚼之后，它会有一种入口即化这种感觉。我之前在第一次吃的时候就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但我又想不起来它到底跟哪种食物比较像。后来我想了很久，我才发现它吃起来那个口感特别像我们小时候自己家里炸的那种虾片，你们知道吧？就是那种彩色的硬硬的，然后放锅里一炸就可以膨胀出来的那种虾片的口感，特别像，但是不完全一样。这个苦荞薄片它有两个味道，一个是这个酱汁牛肉，一个是这个蜜汁鸡翅。但是其实我吃起来，我感觉相差没有特别大，这个味道还是挺像的，都是挺好吃的那种。我真的超喜欢吃这个，我在拿到手之后尝过之后，就立马下单又回购了这么2大袋。没有吃过的小伙伴真的可以去试一下，这么2大袋才只要10几块钱。下一个呢，就是我买的这2个超级好吃的炸鸡，一个是这个鸡米花，一个是这个韩国炸鸡。这2个东西呢，它都属于半成品，你把它放到空气炸锅里180度，然后烤个10到15分钟就 OK 了。先说这个鸡米花吧，这个鸡米花特别好吃，它是有一点那种爆汁的感觉，你不要给它炸时间太长，给它炸的稍微嫩一点，吃起来就会有一种爆汁的口感。这个韩国炸鸡真的超级无敌好吃，它炸出来那个口感就跟外卖上卖的那个韩国炸鸡的口感是一样的，而且它是无骨炸鸡，就它里边是没有骨头的。而且我觉得我们自己在家做成本又低，而且比外边卖的那些还要干净很多。唯一有一个小缺点就是它不带汁儿，你可以自己去买那种甜辣酱啊，或者自己去买一点孜然啊、辣椒粉啊，撒到上面都是可以的，都是很好吃的。下一个这个呢是上校鸡块，我是非常喜欢吃上校鸡块的。我觉得这个上校鸡块其实吃起来就跟肯德基的没有什么区别，都是一样很好吃的那种。我在网上买过很多家上校鸡块，这家店是我买过当中我觉得比较不错的那种，味道比较好吃的那种。它的做法也特别简单，也是180度，然后你把它放到空气炸锅里炸个10到15分钟就完全 OK 了。下一个是东北的这个过桥米线，这个过桥米线真的超级无敌好吃，我吃过最好吃的米线就是东北的过桥米线，但是我之前一直都在店里吃的，我不知道其实网上有卖这种过桥米线的。然后后来我在网上买了之后，我觉得这个潘老疙瘩这个牌子是最好吃的。潘老疙瘩这个名字好奇怪呀！这一包米线里边是有1包米线，然后还有1包汤料、1包辣椒油和1包这个麻油。这个麻油可能很多人没有吃过，你千万不要害怕，它就是那个麻椒做成那种油，但是它吃起来一点都不麻，你给它放到那个米线汤里是非常提味的。妈呀，说的我都流口水咳嗽了。这个过桥米线我觉得最有特色的地方就是它这个汤，它那个辣味儿跟其他我吃过的辣味儿都是完全不一样的。你原谅我这种匮乏语言，我不知道怎么去形容，就总之真的很好吃。它跟麻辣烫的辣味儿也不太一样，就是东北过桥米线独有的那种辣味儿，哎，反正我是很喜欢，吃过的人肯定都知道。我买了3袋之后，现在吃的就只剩这么1袋了，然后我马上又回购了3袋，现在那3袋正在路上。下一个要说的呢，噔噔噔，这是草莓，全世界我最爱吃的水果就是草莓。我在拼多多上一共买过3家店草莓，我就直接跟大家说结果吧。我觉得最好吃的是第1家店那个草莓，但是第1家店我其实是一共买过2次。我在第1次买的时候买的是预售，结果买到手那个草莓特别不好吃，就一点草莓味儿都没有，一点都不甜。然后我第2次买的时候呢，我不知道，我又在这家店下单买了，但是不是同一个链接，你们知道吗？就是它往往一家店它都是卖草莓的，但是它会
放很多链接，我也不懂他们这个操作。然后因为是那个网页推送给我的嘛，我就又买了。我不知道是第一家店的，结果我第2次买的时候就非常好吃，就特别甜，然后个头也特别大。第2家我买草莓这个店，它的草莓很好吃，也是属于特别甜的那种，但是它这个大小是不均匀的，而且它草莓有一个情况就是它不是全红的。第2家店那个草莓，它有可能它上边是那种青的状态，但是它底下是红的，不过它味道都是很甜的那种。第3家店就是我现在吃的这个草莓，是在99农场买的，估计很多人都知道，因为这家店真的特别火。先说一下这家草莓的优点吧，它第一个优点就是你们看它的个头都是很均匀的那种，基本上每一个草莓你们看都是有我手掌这么大的。然后第2个优点呢，就是他们家的每一个草莓都是全红的，就这颜色看起来都是很诱人的那种。但是我个人觉得他们家草莓吃起来就是那种香甜程度没有前2家店那么甜，就是你看着这个颜色很红，就觉得应该会很甜嘛，但是吃起来其实并没有特别甜。所以这3家草莓，如果我之后要是回购的话，我可能会回购我第1次买的那家店的那个草莓。下一个要说的水果呢是哈密瓜，我已经吃完了。我在这家店买过3次哈密瓜，每一次都没有踩雷，都是很甜很好吃的那种。它的甜是属于脆甜的那种，所以如果你要喜欢吃哈密瓜的话，也可以在这看看这个哈密瓜。关于在网上买水果，我有几点要提醒大家。首先第一点，它的品控是很难保证的，可能你第1次买的很好吃，你第2次买的就非常难吃，是非常有可能出现这种情况，因为一棵树上也会有这边的果子好吃，这边的果子不好吃的这种情况。第2点呢，就是有可能出现这种坏果的情况，在邮寄出去的时候，这个水果是好的，但是因为物流啊，或者因为运输啊，可能到你手里的时候，这个水果就已经有点挤压，或者有一点烂呀，非常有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的。下一个是云南的这个包浆豆腐，我是一个超级爱吃豆制品的人，我喜欢这世界上所有的豆制品。这个豆腐是我最新发现的，它算是一个半成品的东西，你可以把它用来炒，也可以把它用来炖。我一般会把它放到空气炸锅里去给它炸一下。它好像本身最传统的吃法也是用空气炸锅炸，或者用烤箱去烤的那种。这个豆腐很特别，我之前完全没有吃过，就把它烤过之后，它外边是那种有一点焦的，但是它里边是可以爆浆的，是软的那种。用它蘸一下那种辣椒的蘸料，吃起来是超级好吃的。下一个要说的是这个手撕面包，绝对是上学居家上班懒人的早餐首选。我一开始挺不敢在网上买这种手撕面包，因为我觉得肯定没有面包店好吃，但是哇，这个真的惊讶我了。它一打开就能闻到一股很香那种面包的味道，而且它真的是可以这样一片一片手撕的这种，它吃起来奶香味真的特别浓，但是不会很甜。它这一片的分量看着挺小的吧，但其实特别足，它整个这个切面是很厚的那种，而且它特别软，你们看。它就好像海绵一样软，虽然它很软啊，但是它吃在嘴里是很有韧性的那种，是很有嚼劲儿的。它早晨上班上学，你不知道吃什么早餐的话，直接拿这么一包出去吃就完全够了。下一个要说的是这个草莓牛奶，这个牛奶真的超级好喝，它是用生牛乳做的这种草莓牛奶。前一段时间不是特别流行那个韩国的什么草莓生牛乳吗？我觉得这个喝起来完全不输给韩国那个，甚至比韩国那个要更好喝。它喝起来就是草莓味很浓，然后奶味很浓，是很香甜的那种，但是你喝起来又不会太腻。很清新的那种香甜，它喝起来真的完全就是甜而不腻，用草莓那种清新度去缓解了牛奶的那种厚重感，融合在一起。完美。下一个要说的呢是这个披萨，这个披萨真的超级神奇，你就把它放到微波炉里去给它叮个1分钟左右，你拿出来那个披萨就好像你刚刚烤好的那个披萨一样，哇，真的绝了，一点都不像是微波炉里做出来的那种披萨。它的大小差不多就是我手掌这么大，我之前买了有2个，一个是那个奥尔良烤鸡味的，然后一个是这个水果味的。奥尔良那个我已经吃完了，上面真的有一块一块很明显的那种鸡肉，烤出来我觉得就跟我们这个西餐店马池屋卖的那个披萨味道是一样的。下一个是这个蛋黄酱，你们看我吃的就只剩这么一点了，我又买了1瓶，现在还在路上。我是今年才第1次自己买这种蛋黄酱，我之前只买过那种沙拉酱，但是我吃过蛋黄酱之后，哇，
我完全爱上了蛋黄酱，它用来做那个鸡蛋沙拉真的超级好吃，或者你把它用来做土豆沙拉都很好吃。最后一位要上场选手呢，就是这个蛋挞，真的超级好吃。它不能说有肯德基那么好吃，但是我觉得它的好吃程度绝对可以达到肯德基的90%。我在网上买过很多这种半成品蛋挞，这家店是我觉得比较好吃的。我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首先第一点就是它这个蛋液。他们家这个蛋液是可以烤出那种焦糖色的，有很多蛋挞蛋液是烤不出来的，烤不出焦糖色蛋挞绝对不能称之为是完美的蛋挞。第二点呢，就是它这个蛋挞皮一定要选这种葡式蛋挞皮，因为只有这种蛋挞皮你烤出来才是一层一层特别酥的那种。喜欢吃蛋挞小伙伴或者过年想要给家里做一些甜品的话，这个绝对是最好的选择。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希望大家在过年都可以吃得很开心。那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吧，不要忘记关注我哦，拜拜。